我现在可可托海，马上奔阿勒泰，然后今天的计划是走331国道。我现在在331国道的一个停车区休息，这里的雪景简直太美了，给大家看看。331国道上吉利数字8888，打个卡，继续出发。漂亮的马，你好。你好，看一下身份证。稍等啊。遇到一只帅气的警犬，哎，我能给它牛肉干吃吗？可以啊。还有30公里就到阿勒泰了，肚子饿了，现在去找点好吃的。一份那个红烧牛肉面吧。看看，好大一碗牛肉面。人不是说吗？吃面不吃蒜，快乐少一半，来吃吧。发现你这心脏就是属于满足血脂是有一点，够味儿。没吃饱又要了几个炸串。哦。啊，好好的。那个20给你扫过去了啊，谢谢。哎，可爱哦。啊，什么叫遇见的？这你是还行。不要着急，慢来。刘叔给你多点个赞。你哪里的？北京。一个人是吧？对对。时薪几千公里了，3000多公里。再见。安全到达阿勒泰，找个地方休息啦。哇，这边有好大一片菠萝地呀！哎，这是菠萝还是凤梨呀？这好多呀，但是这都没有熟啊！你看，这还未成年呀！你看那个菠萝好小一只啊，这现在也不能吃啊。往前面走走，看看有没有能吃的大的菠萝，成年菠萝去买点好不好？这菠萝凤梨怎么区分呀？要不然问问他。请大口钥匙。小魏同学，你好，大门。菠萝和凤梨怎么区分呢？菠萝和凤梨可以通过多种方法进行区分。哦，原来是这样的。菠萝的叶子呢是有锯齿的，容易扎手；凤梨的叶子呢比较平滑。然后菠萝食用的时候呢需要浸泡一下，凤梨呢不需要浸泡，直接吃，而且特别甜。走吧，咱们出发。哎，这儿就有卖菠萝的，咱看看买点儿。这是菠萝吧？这是凤梨啊！哦，这个怎么卖的？5块钱一斤，你给我来2个呗。去那边是吧？哎，好了，谢谢谢谢。你好，这都是凤梨吧？凤梨给我来2个，这个是不是越大越甜？那不一定哦，大小都甜，那一块地都是甜的。哦，凤梨比菠萝甜。31块，收你30。老板特别好，31只收我30。哇，这个凤梨怎么长这样啊？这凤梨比菠萝方便，不用炫中间这个坑，直接切了就能吃。大呀！哎呀，没事，看甜不甜？试一下，对对。对，试试。甜不甜？这个酸的。好嘞，谢谢老板。尝尝我买的凤梨。我这个买的凤梨可是最新鲜的，刚从地头上摘下来的。一边追剧一边吃好吃的，太幸福了。这个汁水好多呀。走吧，咱们继续出发，看看还有什么好吃的。走。长途摩旅第2天，今天给摩托做个保养。有人吗？我那个提前跟您这边联系过的。是哪的？你是博主吗？算是吧。是在网上刷到过你是吧？是吧？是。过年还在外边跑。对，过年就在路上过了，走哪儿算哪儿。有点像那个冯主播。就是吗？就是啊，你就是啊。千万别举手，小心。
这么黑了。更换机油，上盖了。检查胎压，行，师傅呢？是不是就完事儿了？我就撤摊了。行，好了。好。我的摩托车可能没有在。祝您一路平安。骑行2个小时，服务区休息一下。安全馆。啊？是不是北京的国际？帮助是吧？我在手机上看见过有个这个，这个影吗？好，可以。这能骑一下，能不能？能骑，你上去试试。好，谢谢啊。没事。高总你好，我看这车特别像你的车，刚一会儿。好嘞。走。完，你走了吗？走，我现在出发。骑行4个多小时到达安阳内黄。找个酒店休息。开房间。谢谢您，谢谢。你好，我开间房。给我开一个，有没有浴缸的？啊，有的。哎，太冷了，想泡个澡。啊，不是。好的，我让你看一下。好嘞，好，谢谢。这是咱们房卡。好嘞，这杯子你帮我收一下。好，过来，这不都绿茶吧？都快过年了，你们是不是该放假了？对，也有假。这几号啊？我们轮着来。哦。好嘞，谢谢。能泡澡。您泡的话，既然哎，好嘞，我自己刷就行。好嘞，感谢。哎，泡澡就不拍视频了啊！大家晚安。我这车都好久没骑了，这都脏成这样了，给它得好好刷一刷。这也来了，我这次呢也是临时回来办点事儿，我大三轮啊还在三亚呢，等我忙完事儿呢，我回去还要继续模拟。好了，我的车终于洗干净了。哎，今天天气也不错，干脆咱们下午去录制烧烤吧。桌椅和烧烤炉都现成的，等会儿呢再去买点肉就行了。今天还有个任务，试驾一下这辆新车深蓝 G318 无忧穿越版。之前我开过普通版，这次的无忧穿越版，我觉得最大的不同呢，就是舒适性上有很大的升级。比如这个座椅，原来只有主驾享受按摩待遇，现在呢全车都给安排上了。咱们到市场了，去买点肉串吧。你好，买点这个鱿鱼，腰子给我来2串。这个腰子估计要烤的话得烤半天。肉筋来10串，肉串来10串。哎，这辣椒面可以，孜然，就这3袋吧。94哈。微信收款94元。有肉就行了，咱菜就不买了，也不早了，咱出发吧。继续出发。说到驾驶体验，双电机4驱加空气悬架是这个级别少有的配置。更值得说的是它的底盘叫做主动式智控底盘，在路遇减速带等障碍时能自动调节 CDC 减震器的阻尼参数，从被动减震变为主动避震。你看啊，咱们现在过这个减速带没有特别颠的感觉，稳当还不晕，驾乘舒适性这块确实是让人无忧。到达露营地，我们现在开始摆露营装备吧，怎么样？这个环境还不错吧？无忧穿越版对喜欢玩户外的朋友还是有很多贴心的配置的。你看这里机舱盖上保留拓展接口，可以固定全景相机，方便我们拍旅途视频。晚上开车呢，还有专门的车顶远光灯，行李架静态承重300公斤，也可以拓展车顶帐篷。我们准备烧烤吧。它自带的电源接口支持6千瓦外放电功率，适配各种小家电，在户外轻松实现用电自由。准备开烤了啊！哎呦，完了！拿上面的架子，这可怎么整啊？有我在，没意外。办法总比困难多哈。支根小棍儿 ，OK 了，已经开始滋滋冒油了哈。可以，我先尝尝味道怎么样啊？熟了，而且还挺香哎。来，给你2串尝尝。哎呀，我觉得来这儿呢，应该再带个鱼竿就好了，一边钓鱼一边吃烤串，一边休息。大口吃肉。
这大腰子烤好了，尝尝味道。太地道了。这个就有点不错。吃完呢可以来车内休息。这车呢是双层隔音玻璃，车内的静谧性啊提升很大，关上车窗呢听不到野外的噪音。好了，我要休息了。今天再给大家抽一台无人机啊，咱们评论区见。我的长城灵魂啊马上到了，刚给送车的师傅发了定位，让他把车呢给我送到这儿来，顺便啊把我这个大三轮啊也发回北京去。这个大三轮呢已经停了1个多月了，刚刚骑了一圈热热车。哎，车来了，师傅，你停前面这儿就可以啊，谢谢。这物流还挺准时的，说见到就见到了。师傅，一会儿把我这车卸下来，把那个大三轮骑上来吧。啊，车牌子，哎呀，还挺为我保密的，车牌子都把我挡上了。我把大三轮骑上去。我上了啊。好，可以了。好了，我看我箱里还有什么东西啊？看看，哎呀，这些东西拿走。这还有我爸给我带的那个串儿，带上吧。东西还不老少呢。这个钥匙给您。看到你拍的视频，我以为说你是做选装的。才会不是选装的，包括这后尾箱都是我后期定制的啊，自己开模定制。再见，再见。大三轮走了。这两天我整备一下，再去保定出个差，回来我就要开始摩旅了。看一下目前的公里数是63公里。走，我们去溜溜车。1个月都没骑车了，今天呢先出去溜溜车，再不骑啊我这车都打不着了。过两天呢我就把这辆长城送去做彩绘了，我一直没有拿定主意啊，把这个车做成什么样的。上次看评论区呢，有人说做成中国红的、凤凰元素的，还有一个朋友啊说做成飞天仙女的。大家有什么好的意见吗？发评论区告诉我，我呀也参考参考。我这次从北京骑行到三亚，全程呢跑了5000多公里。我出发的时候，这个才是新车，才跑了200多公里。现在呢也到了该首保的时候了，我已经联系好师傅了，咱们现在呢就出发去做首保。直接往前开吗？我这车太大了，我还是提前跟老板联系好，然后把这给我腾出地儿了，我这车才能进来。那个是不是得把它给举起来才能保养？我是不是有点偏呀？挪的有点。只能偏一边。哦，是只能偏一边。你试一下。好嘞，好嘞。还是您厉害，开始我的大三轮首次保养。哎，我带着机油呢。这个是我找厂家发过来的，我这车专用的全合成机油，还是 SP 级别的。开始拆车了，哇，这还是挺难弄的。你看人家都得，哎呀，趴到底下弄。我一开始还是想，我这车是3个轮的，前面2个轮，后边1个轮。这一般的店里它怎么给举升上去？因为你想，要是汽车的话，它是这样的举升台是吧？两边的，那后边1个轮怎么办？你像摩托车的话，就1个举升台。哎，还是人老板有办法啊，这一边翘起来就够用了。你好可爱呀！那阿姨抱抱你好不好？哎呀，这么乖呀，可以让抱哎。几个亿？哎，好乖呀！哇，开盖了。放脏机油，更换机油滤芯。现在开始换机油了。现在要启动车吗？打会儿啊。要找一会儿车是吧？对。继续加机油。可以了。我这是4升装的，1桶刚刚好。看看怎么样？可以了是吧？正合适。好 ，OK 。顺便让师傅把我这大铁线进去。上次我跑在路上的时候，结果车打不着火了，就这个大铁线松了。顺便调整一下车机位置，安装机盖。哎呀，保养完了，多少钱？80块就行。
80哪行啊？这忙活半天的，还给我解决了点小问题。200啊，有声啊，我怕吓到你，是吧？那就好，那就好。好嘞，谢谢，哎，再见。回家了。一个环卫工长去期年路过8元遵。义，被这家店常年对环卫工人8块1碗的羊肉粉深深感动。我要走了啊，开心点啊，好。时隔1年，再次来到这家羊肉粉店。好，哎，你好，给我来碗羊肉粉。哎，好了，哎，谢谢。哇，我心心念念的羊肉粉，一打煎蛋。还有汤。羊肉粉还没吃完，老板又给我上了汤了，你看这料也不少啊。正吃着饭，老板娘来了。太想念你了。我看着你在柜子里头还是是吧？是吧？没想到会过来，对不对？正好工作这边我一定要再来一趟，因为当时就约定我不一定要来。是当你工作了，没有，我回到家了。哦，没有，你蛮早的。我那里其实一点小吃。今天您家这2碗这个羊肉粉一干进去，我啥也吃不动了。今天你那边生意怎么样？很好吗？很好。不是，这个是这不能付，我很期待你好久。不是我知道你的意思。这是朋友，朋友是不一样的。我知道是朋友，我知道。是朋友。对，我坐一下，好，坐一下。这是朋友，不能付，真不能付。我收了你钱，我太过意不去了。哎，你说的我都不知道该怎么办好了。不能付，连衣服都湿了。是，因为下雨嘛，一直。羊肉粉就算您请我的了。我付点别的行吗？你先坐一下。老板娘再次阻止我付钱。你不让我进去了。哎呀妈呀，你们走的很不亮啊！不凉，还好。哎呀，休息一下。我不累。我给你安排酒店。我都安排完了，我都给自己安排完了。哎呦，你先坐一下。没事，骑车骑得我腿有点麻，你知道吗？今天1000万，我给你付钱。行，那行，那我就不付了，今天谢谢你了，还请我吃羊肉粉，你说说。哎呀，你还坐一下。还坐一下？你不会还让我吃吧？我吃得饱饱的了。老板娘突然跑到后厨，拎出一包东西。这是我给你的。你这么多水还有水果，我也吃不了。不，你要带在身上。还有，我送你一个这个。那不行。这是辟邪的。辟邪呢？你今天在那个外车，这个是小礼品，不值钱的。你相信我，这个不值钱的。这是辟邪的，腰带上面的。戴在腰上，戴在腰带上面的。好。我跟你说，千万不要。谢谢，我都不好意思，你又来了。我想给你捧场，结果过来，你看你送我这么多东西。姊妹哈，就不建议这些。我明白，但是太不好意思了。哎呦，要平安，一路平安。经常在外面要注意安全。行了。我说要不去我们家玩一下？不去了，不打扰你了，我进去搞啊。你一定要经常过来，一定，太幸福了，谢谢你。小小你。我换了个车啊，你看，你这个是长城。对。啊，对，可以，挺好。来，你人那个。下次再来。还会再来的。下次。我那还也把。我都几感动的嘛。所以说咱俩还是有缘分的，是吧？行。你看你又来，你真是。妈呀！慢一点啊。好了，辛苦了啊。刚才要慢一点。太滑了。不走了啊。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再见。旅途中不仅有风景和美食，也会遇到让你牵挂的人。
十一假期快到了，推荐个从北京出发的宝藏自驾路线，这也是我骑行去过的地方，途经张家口、达里湖、热阿县和鞑靼县，乌兰布统，最后到达承德。尤其是热阿县和鞑靼县啊，特别出片，秋天太美了。说到自驾，有粉丝问有没有10万左右适合年轻人用的家用车，还得是 SUV， 要求省油耐用，科技配置不差，好停车。虽然咱们预算有限，但是咱们花钱要花在刀刃上。20-30万上车上有的智能科技、驾驶乐趣、舒适享受啊，咱都要。今天这台长安第4代 CS5 Plus 就是来帮你满足你的全都要。走，咱们开起来试试。开车上路肯定是安全最重要，天枢驾驶辅助视觉版安全又好看，有换道辅助 ALC， 在高速上自动判断路况，智能避让大车，配合拨杆换道，自动变道超车。通勤效率直接升级，还能根据旁边车流智能调节车速。接下来的11长假外出自驾，在高速上跟车不累，堵车也不焦躁。这车在安全上确实下足了血本，车身用的是方舟笼式设计，18项主被动安全配置，搭配6个安全气囊。最实用的还是540度全景影像，车底下有啥都看得清清楚楚。安全方面一点也不含糊，驾驶体验这块就更不用说了。这台车采用的黑科技500磅超高压直喷新蓝鲸发动机，1500转就能爆发310牛米的峰值扭矩。简单的说就是低速提速快，平顺不晕车。1箱92号油能跑1000公里，路上的路费能省不少呢。咱们自驾到不熟悉的地方，特别怕停车难，幸好它全系标配直进直出，更配有 APA 泊车辅助，窄位停车、手机遥控挪车全都能搞定。车内很多储物空间有小巧思，看中控台下方空间可以放包放鞋，门把手能放手机，专用的外卖挂钩，甚至还有雨伞专属位，太细节了。它的天枢智能座舱也让舒适度再升级，超过2.6米的超长轴距，后排纯平地板，家人朋友坐后排啊也不憋屈。而且副驾是女王座椅，女朋友一上车呀就直接 VIP 待遇，路上的疲惫瞬间少一半。觉得无聊可以呼唤智能车机。小安你好，嗨，给我讲个故事。还有超大后备箱，路上尽可能装生活物资。第2排放倒，最大1415升空间，露营的时候也可以直接变身大床房。别看它售价才10万左右，其实呢还是一台全球车，国外售价高达40多万呢，全球55个国家都有售卖，累计销量超100万呢。这台长安第4代 CS5 Plus 智能、舒适、省油全给够，趁着马上11假期可以提一辆，来一场说走就走的旅行。兰州骑行到银川的路上遇到8级大风，而且我不得不找个附近县城停下来，也骑行半天了，找个地方吃口饭。有人吗？你给我来份这个臊子面吧，还有猪头肉，猪头肉给我切一小块吧。啊，谢谢。饿了，看看这个猪头肉味道不错啊。不是臊子面，好大一碗啊！再来2盘蒜，吃一大碗臊子面，烩猪头肉。吃面就是这样，一口蒜一口面。不是本地的，不是路过。我们这个面你能吃习惯吧？习惯，很好吃，很好吃。我是要奔那个宁夏银川那边去。哦，今天这天气没敢走。是今天就是雨还好，主要风太大了，路上都快给我周翻了都。这个一出县城都没有这个好，这个了，太大了。7级风往上了，阵风得8级。一下到中立还远着呢。哦。你有个伴，你一个人啊？对，有一个人。这我还说啥了吗？没有。你闲着没事儿，太高兴了，这样。这爱好喜欢嘛？你就是胆子大，你找个一块爱好的。很多年前是喜欢一块骑车，现在就喜欢一个人骑，而且中国也安全。简直太能吃了。是呀，知道不长肉。我也长肉啊，就是平常的时候老在外边户外骑车呀，也算是就是运动了。但是早是吧？早上吧。
23。我直播呢，直播我偶尔会。好，你说我盟主安全官，就这个，对，很明显。1000多万粉丝了。对，哦哟，你厉害呀！谢谢您，谢谢您。欢迎你明天再来。好嘞，好嘞，明天再来。哇，这雨还不停了。好嘞，走大姐。好嘞，再见。吃饱喝足，找个酒店休息。你好。哎呀，你这马到底好得很啊！哇，你的马好帅。这个马换一下，怎么回事？换一下。能不能换？我骑马不行。啊？这只能坐一个人。能坐2个。哦，能坐。对，后边放行李那个位置也可以坐。你一个人来的吗？对，一个人。你不害怕吗？不害怕呀。不喝水吗？喝水，我带着水。哦，带个哪个地方就哪个地方水。对呀，对呀，当地人骑马都很厉害的吧？嘿。当地牧民邀请我一起骑行。我旅路上看到草莓园，在我去找老板的时候，你好，有人吗？你好，有人吗？你好。什么情况？凑近看看，怎么一动不动？你好。吓我一跳。那个，你那个草莓是可以自己采摘的吗？可以。哦，这多少钱？25一斤。这个打药了吗？能直接吃吗？这有点灰尘吧。有点灰尘，就是没打药的是吧？是。哦，不是那种直接买了就吃，一边摘一边吃那种。那没有啊。行，那我摘一点，我到时候可以尝2个是吧？尝2个可以的。好嘞，好嘞。哦，小姐，好久没有采摘过草莓了。开始采摘。对，我不用，我直接，我不用剪的可以吗？不用剪刀也可以，不用剪刀你就这样子摘啊，这样子摘，这样子啊，拉。哦，拉一下就行。这样子拉着它。好嘞，好嘞，谢谢。哎，不错不错。哎，这个好，我再尝一点。大！哎呀，这得摘到什么时候啊？这个好小，哎呀，这叶让拔没了。真好吃，大草莓，我觉得差不多呀。这边也没有太大的呀，没碰就掉了。这个蛮大的，这里些不错。那边确实有一些大的，这有个地方有个小剪子。这是多少斤？这个是2斤4两多。好嘞，过去了。哎，谢谢您。那咋？哎，晚上有的吃了。谢谢。继续往清远方向出发。走。刚从海南往那边，一边骑一边播吗？行车记录仪。那你粉丝合个影吗？那我可以。这样可以吗？一个人。对。要想早点往北京跑了，不然北京那边也太热了也。一个人走太快了，这边的城市和城市之间太配。一个人可以沉思下来思考点什么问题，不用考虑别人。好好，谢谢。哎。你好 ，Hello， 到兰州了。是。这条路的风景还是不错的。车子没油，加点油。95加满。对，安全官。我一群人吗？我都是一个人。有时候还你们是这个。那很少，偶尔参加活动就是。这边太热了。这边多。是。今天要到那个银川的话，那边是不是应该能凉快点？来，我来。谢谢。
超慢消费。厉害了，骑不动，你这重的骑不动。都让上高速。甘肃也不让上。甘肃这边不，反正没南方好。南方那个，你看国道都4个道。南方的国道也不好跑，像我跑重庆里边全是山路，也不好跑。还有塌方的地方。是大车太多了。慢慢晒着吧。之前那个有那个车位，高速会跑快200多行，危险没？那不行，太危险了。就是太危险了。对。你真出了任何问题，你都躲闪不及，是反应不过来的。你要想玩的长久，又跑长途，偶尔你就会疲惫，然后精神跟不上，是不是？永远杀你。对。好嘞，好，走了。哎。看前边要下大雨，提前找个安全的地方穿上骑行服。突然起好大的风，路边的树刮得像跳舞，骑行起来不安全。我决定今天就到景泰县，明天再继续出发了。